今天与各位共同欣赏的是布留洛夫的《庞贝城的末日》。《庞贝城的末日》是俄国画家布留洛夫于1827年至1833年间创作的一幅布面油画作品，现收藏于圣彼得堡的俄罗斯博物馆。该画作表现的是庞贝古城在狂暴自然力袭击下而归于毁灭的惨象，整个画面笼罩着火山爆发时的熊熊烈焰，高大的建筑物轰然倒塌，精美的雕像从屋顶上坠落，被死亡威胁的人们在惊慌失措中尚未忘记扶老携幼。画家通过这一作品揭示了旧世界在灭亡过程中给予人们的迫害，同时指出了人们应该在死亡面前要表现出相互关心的崇高的道德品质。该画作是一幅把浪漫主义与现实主义两种创作手法有机结合在一起的作品，画面宏伟，构图复杂，采用多重组合的人物关系，环境的渲染淋漓尽致，火光闪闪，电闪雷鸣，人仰马翻，建筑物摇摇欲坠，整个画面呈现动感效果。画家意在通过对末日这种惊心动魄的主题的描绘，揭示人们在祸害降临时所表现出的人性和崇高的道德品质，即互相帮助和关怀。画家从古典主义创作方法出发，吸收现实主义因素，虚构的场面，理想化的人物，以及假如造作的人物组合，画家将这一切自然地安排在一个真实可信的环境之中。画中没有主角，所有人物都是历史的参加者，所有登场人都强烈地感受到不可避免的历史变迁和震荡。画家表面上画的是庞贝末日，实际上暗示着俄国的历史变迁，为了证明这不是历史上的悲剧，而是俄国社会现实，作者有意将自己的形象画在左面亮区的一组人物当中，头上顶着油画箱的年轻人正是画家自己，表明俄国的社会震荡正是画家亲身经历的事件。同时，画家着重想要表达自然灾害面前人的强大，这样的强大是通过对更为强大的自然灾害的反击实现的。人在自然灾害面前何其渺小，但是在相互依偎、相互帮助、直面生死而不做人鸟兽散的人类面前，灾难却不曾强大过，是灵魂之爱与精神之爱成全了人们看似无能为力的强大。